他文可齐名苏东坡，武可比肩霍去病，曾经金戈铁马，少年壮志凌云，无奈醉里挑灯看剑，最终隐居驾轩庄园。他就是人中之杰，词中之龙的南宋词人辛弃疾。南宋绍兴十年的五月，辛弃疾诞生于北国金人铁蹄下的山东济南历城县。其祖父身具远见，为他取名弃疾，寓意他能够如同西汉名将霍去病一般英勇无畏，驱逐外敌。自幼年起，辛弃疾便亲眼目睹了汉人在金人残暴统治下所承受的屈辱与苦难，这些刻骨铭心的经历激发了他恢复中原、报效国家、洗雪国耻的宏伟志向。在风起云涌的反抗金人暴政的起义浪潮中，年仅21岁的辛弃疾便组织起了一支规模达2000余人的队伍。他毅然决然地投奔于义军首领耿京的麾下。辛弃疾的结义兄弟乃是一名僧人，名曰乙端。他眼见义军前景暗淡，又需饱受饥饿之苦，意志渐趋消沉，竟撕卸官印投奔金营以求奖赏。辛弃疾闻讯，毅然决然，持剑千里，是要追回叛徒。当义端见到辛弃疾犹如神兵天将般出现在他面前时，吓得魂飞魄散。他惶恐地喊道：我深知你乃杀伐果断、冷酷无情的青色犀牛，但求你能饶我一命。然而辛弃疾毫不留情，剑光一闪，义端首级落地，随后他手提血淋淋的头颅依然返回营地。在亲手斩杀和尚义瑞并屡建赫赫战功之后，他赢得了义军上下的深深信任与崇敬，同时他也力劝耿京归附南宋。次年正月，耿京采纳了辛弃疾的建议，并命辛弃疾率表南归。就在辛弃疾与南宋朝廷接洽成功，准备回归军营之时，叛徒张恩国等人残忍地杀害了义军主将耿京，并率领部队投降了金朝。得知这一消息后，年仅23岁的辛弃疾迅速返回军营，率领50兵马深入虎穴，突袭了50000人的金营。辛弃疾一马当先，如入无人之境，活捉了叛徒张恩国，并南下归宿，斩叛徒于临安城。经此一事，辛弃疾之名威震天下。宋高宗委任他为江阴签判，不久又升为建康府通判。自此，他正式踏上了南宋的为官之路，展开了一段丰富多彩的仕宦生涯。3年后，宋孝宗登基为帝，他胸怀壮志，立志要收复失去的疆土。辛弃疾积极响应，挥毫泼墨，撰写了详尽的奏章，深入剖析南北形势，并向朝廷呈上了自己的抗金战略蓝图。在他的《破阵子》一词中，他深情自述：了却君王天下事，赢得生前身后名。这正是他当时的心境。然而遗憾的是，时局偏安一隅的风气盛行，加之北伐战役的失利，朝廷与金国已经签订了龙兴和议，因此辛弃疾的建议并未引起朝堂的重视。经过深思熟虑的抗金大计石沉大海，辛弃疾陷入了极其悲愤和苦闷的情绪之中。从29岁开始，他先后担任了通判、知州、安抚使、提刑使等多个职位。辛弃疾在江西担任提刑使之职时，茶商军之患渐显。自唐宋以来，政府对茶叶所征之税日益繁重，私茶贩卖之风因而愈演愈烈，终成普遍之事。此等私茶贩子为求自保并图厚利，竟相组织武装，藏匿深山密林之中，从事茶叶走私活动，这便是茶商军的由来。朝廷特命辛弃疾总领驻军前往江西平息茶商军之乱。辛弃疾历经山林游击之艰苦，终成功荡平江西境内茶商军。在他眼中，消灭茶商军并非是什么大功劳，但朝廷却给予了高度的赏识，提拔辛弃疾为封疆大吏。辛弃疾的志向并不在于宦海升迁，他魂牵梦绕的是北伐中原、驰骋沙场的壮志豪情。他坚定不移地秉持着北伐的立场，却因此在官场上步履维艰。在地方任上，辛弃疾大刀阔斧地进行整顿，却因此触怒了权贵，引来了激烈的弹劾。最终42岁的他被迫罢黜了所有职务，黯然离开了官场。回归田园的辛弃疾将自己的满腔热血寄托于驾轩庄园之中，自号驾轩居士。就这样，辛弃疾在庄园中安然度过了七载春秋。在这段悠长的时光里，他与朱熹、陆九龄、陆九渊等贤达之士交往甚密，深入交流哲学思想与国家大事。公元1188年的金秋时节，陈亮与辛弃疾相约于盐山的子溪之地，共商国家统一的大计。这一历史事件被后世称为第二次鹅湖之会。两人久别重逢，畅谈国事。随后辛弃疾再度踏入仕途，重返朝廷担任官职。公元1194年，辛弃疾已经55岁，他再度遭遇贬谪之痛。同年的炎炎夏日，
他重返江西上饶的贾轩庄园，心境中不免泛起一丝心灰意冷的涟漪，萌生了效仿陶渊明归隐田园的念头。然而闲云野鹤的淡泊终究未能成为他心灵的归宿，四年光阴转瞬即逝，他再度踏入仕途的洪流。历经五年的官场风雨，政局风云变幻，主战派势力如日中天。已届花甲之年的辛弃疾心怀北伐的壮志，恳请面见圣上，然而朝廷的决策却如寒冰般冷酷，让北定中原的梦想依旧遥不可及。数载宦海沉浮之后，辛弃疾毅然决然地辞去了官职，重返盐山故里。回首往昔，他的一生充满了壮志未酬的遗憾与心酸，种种打击如同重锤，让他心力交瘁，疲惫不堪。公元1207年的秋天，朝廷再次萌发了启用辛弃疾的念头。然而当诏书抵达辛弃疾手中时，他已垂垂老矣，病入膏肓，卧床不起。在生命的最后一刻，他拼尽全力呼喊出杀贼二字，随后便永远地闭上了眼睛，与世长辞，终年68岁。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或许辛弃疾真正寻觅的并非仅仅是一位故人，而是一种深植于心的理想，一种为国为民矢志不渝、北定中原、力图抗金复宋的崇高追求。